太阳能屋顶的 H 型钢跟 C 型钢直径之后，可不可以再烤漆其他颜色呢？答案是可以的。这一场钢构的配置，我特别做这个烤漆的部分，所以颜色搭配起来非常的漂亮。那屋主非常担心这个风啊，它在吹的时候会不会造成屋顶上有异音呢？屋顶的异音有哪些来源？第一个就是我们金属件假设没有锁紧，可能螺丝没有打好，那有可能在地震过后，或者是强台过后，它的金属结构就会开始产生晃动，那你顶楼的屋顶就会出现嘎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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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金属声。第二个来源呢，如果太阳能板配置这个 PP 线的时候，它没有做好这个固定的动作，那我们风吹的这个 PP 线，它就会打到屋顶的这个太阳能板，以至于现场就会有嘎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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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声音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我们在 PP 回路配置的时候，我们要把 MC4 以及它多余的制线做一个固定的动作，它才不会有这个晃动的声音。另外，我们在 MC4 这个 connect 接头，尽量能够让它不进水，我们就把它绑在框底。那整体配置起来不仅美观，而且又可以减少其他有的没有的杂音。那这样子使用起来才会觉得舒服安心。想了解更多吗？关注的老板用电更心安。